将上方的顶点移动到2.2米的位置，将下方的顶点移动到600的位置。好，那么这个窗户窗洞呢，我们制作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可以将这个两侧的面删除，删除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可以进入边层级，那么选择这两条边。在顶视图，我们可以使用复制方式复制，按住键盘中的 Shift 键复制就可以了。好，同样复制一下。好，那么下面呢，我们来制作窗框。可以先制作这个大的窗框，使用捕捉命令或者一个矩形，添加边际样条线命令，进入样条线级别，为其添加一个60的轮廓。好，再次进入分段层级，将它放到1/2处，再次复制一个。好，进入顶点层级，将所有的顶点切换为焦点方式。那么再次呢，将下方的这个顶点移动下来。那么我们再次复制2组可以了。好，那么执行几处命令，数量为60，将这个窗呢，我们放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，放到外面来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给这个绿色。在顶视图，我们用旋转复制的方式复制一个，按下 A 键打开角度捕捉，采用复制模式。在左视图，我们可以将这个线段里面的这个3个线段删除。那么进入顶点层级呢，将这个顶点移动过来。好，在顶视图，我们将其放到合适的位置。好，那么这个顶点呢，我们再次捕捉过来，回到几处，将它的这个轴心呢集中到中心就可以了。复制一个，放在对面。好，那么这样呢，我们这个窗框呢就制作完成了。那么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再次使用边界进行复制一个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复制一下。还有这边的，复制过来就可以了。那么这个凸窗呢，我们就制作完成了。本例我们来讲述一下书房推拉门的制作。好，同样我们打开这个前面我们制作的这个书房墙体，也就是这个实力151的麦克斯长音。好，那么进入边层级，同时我们在透视图选择这2条边，先将这个墙体的这个门洞做出来。好，使用连接命令，水平连接1条边，垂直再次连接2条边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将中间下方的这个面执行几处为负的240，单击确定，将这个面删除。再次进入顶点层级，我们可以将这个高度移动到2.1米的高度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在顶视图看一下，再来设立一下这个推拉门的宽度。推拉门的宽度呢，我们设置为3.3米，所
所以我们可以绘这个参照的矩形，将矩形设置为3:3。好，使用捕捉命令将这个景点呢捕捉过来，关闭景点。那么这样的这个矩形就删除了。好，那么这个门洞呢我们就制作好了。下面我们来创建一个平面，修改平面的长度为2:1，宽度为825，长度分段为4，那么宽度分段设置为2就可以了，放到这一边就可以。右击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命令，进入边层级。首先我们对中间的这些边切角为25，单击应用，选择四周的边切角为60，单击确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切角之后的效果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我们将这中间的几个断面删除，我们做的时候不要剥离了。再次选择所有的多边形，执行倒角命令。首先将高度设置为50，单击应用，再次将高度设置为10，轮廓量设置为-5，单击确定按钮。我们再顶出图，将它放到墙体的1/2左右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此时使用捕捉命令来复制一个。好，那么这样我们可以将它错开，同时选择2个一起复制。好，在这里我们看一下，位置还是可以的。好，我们可以通通的往里边移动一点点，可以将它们通通的附加为一体。好，那么这样在管理起来就比较方便了，可以命名为推拉门。好，下面呢我们为这个推拉门制作出一个门框，也就是门套。首先是用捕捉命令，沿着框的外边呢用捕捉命令绘制一个细形线，进入修改命令面板。好，为其添加一个60的轮廓，执行挤出，数量为10就可以了。我们将其放到这个墙体外面就可以了。啊，同样我们为房间制作一个踢脚板。啊，这边我们就不需要制作了。制作踢脚板有好多种办法，我们可以进入多边形层级，选择所有多边形，使用切片平面命令，将高度移动到80的位置，回车，单击切片，那么来增加段数，也可以看一下，就会增加了一个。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可以将这个呢选掉。好，我们可以将这些小面呢做出立体的效果呢，可以选择这个面之后挤出为8就可以了。好，单击确定。还有这一些。好，那么这个面呢没有加上。好，那么这个踢脚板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就制作完成了。好，整个的这个书房的这个推拉门，啊，踢脚板呢，我们就制作出来了。在后面的练习当中呢，我们主要来制作这个天花。本例我们来讲述一下会议室窗户的制作。啊，首先打开前面我们制作的这个会议室墙体，也就是实力152的麦克斯长形。进入边界层级，我们同时选择
这两条竖边这面墙上的，使用连接命令，水平增加2条边，再次选择水平的这4条边，垂直增加2条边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我们选择中间的多边形，使用挤出命令呢，负的240，制作出这个墙体的厚度。可以在前视图将下方的顶点移动到离地面为600的位置，回车；上方的顶点移动到2.7米的位置，回车。好，那么在顶视图呢，我们可以大约是7米左右的位置呢，我们可以随意的来移动一下可以了。好，那么这个窗户也就是按照图纸呢，当时我记得是7.2米左右，好，7米多一点可以了。好，同样的进入边层级，我们可以进入多边形，我们可以对它执行一个切角，将高度为0，轮廓量设置为负的60，我们可以加大一点，70就可以了。好，同时呢收进去一些边，单击确定。进入边界层级，选择里边窗框的这几条边，使用连接命令，水平增加1条边就可以了。再次选择这3条，我们再次垂直增加5条边。好，单击确定按钮。那么同时呢，我们可以对这些边进行切角，切角为35，单击确定。使用顶点命令呢，我们将它移动到上方来。实际上我们可以再次将这个玻璃制作出来，选择这几块大的面儿。使用挤出命令，设置负的70，单击确定。那么将作为玻璃的这些面呢删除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窗框呢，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制作完成了，是一体合成。好，那么这就是会议室这个窗户的制作。在下面当中呢，我们继续讲解这个天花的制作。本例我们来讲述一下卫生间门窗的制作。首先打开前面我们制作的这个卫生间墙体，那么也就是用凹凸漆图纸直接使用挤出生成的这个3维墙体，那么也就是实例153的 Max 文件。将墙体转换成可编辑多边形命令，进入边层级，我们可以先来做窗户，也就是窗洞。在透视图选择作为窗户的这4条边，使用连接命令增加2条边。好，分段。再次我们可以激活多边形按钮，选择上方下方的这个多边形，再选择这一面的2个面，单击桥右面的小按钮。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单击确定可以了，将它们进行桥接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窗洞的位置，将窗台的高度移动到800的位置，窗上面的这个高度为2.2米位置就可以了。那么这个窗洞呢就制作完成了。好，那么同样呢，我们来制作一个门洞。门洞呢也是选择同样的选择这4条边，首先，那么门洞呢我们增加1条边就可以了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选择上方这2个多边形，单击桥按钮，桥接连接，再次将门的高度移动到2米的位置就可以了。回车。这样呢门洞和窗洞我们制作出来了。现在来做一个窗户，使用矩形命令就可以了。这个矩形，然后添加编辑样条线命令，进入样条线级别，添加一个60的轮廓，再次进入分段层级，将这条分段呢拖过来，再次进入样条线级别，将它复制过来，
好，我们执行挤出，数量设置为60，将它放在墙体的中间位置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窗户制作出来了。我们中间这个边呢，我们可以稍微的宽一点。好，同样的，下面我们来制作这个门。好，直接我们创建长方体就可以了。在顶视图，我们将这个长方体移动到墙体中间。长方体的厚度为40，也就是门的厚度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又将其他的呢通通先隐藏。将段数呢，我们来设一下，分别设置为3×3就可以了。右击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命令，进入顶点层级。在左视图，将它向边上移动一下。好，我们可以进入多边形层级，制作出这个装饰门的装饰线了。使用导咬命令，我们可以先给这个负值轮廓量可以往里收一些。我们在顶视图可以看一下，在这里。好，单击应用。再次呢，我们将这个轮廓量高度稍微小一点。好，看一下。再次执行应用。好，单击应用。那么再次呢，我们可以将它出来一部分就可以了。好，再次突出来，点确定。好，那么这个边呢，我们可以好移动一下。那么这个装饰凹槽线呢就制作出来了。好，那么这个呢是一个木纹的点就可以了。好，下面呢我们可以制作一把锁。这个锁的制作呢相对来说简单一些，我们直接创建切角长方体就可以了。啊，修改长度为260，宽度为50，高度为20，圆角为10或者5就可以了。好，在顶视图我们看一下，将它放在这一边就可以了。我们看一下是在哪一边。好，放在这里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就是做一个非常简单一点的。再次呢，我们将这个切角长方体呢复制一个，打开角度捕捉，放在这里。在顶视图我们将它移动出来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样一个简易的锁就可以了。可以转换成多边形，然后将其附加为一体，这是锁。最后呢，我们来制作一个门套。好，那么我们首先在顶视图绘这个门边线的截面，修改长度为60，宽度为10就可以了。啊，放在这个位置。添加边际窈窕线命令，转换成角点，将这个点呢移动过来。我们使用
优化命令插入几个顶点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看一下比较简单一点的这个枚面线。好，在左视图绘制一条路径，将这条路径处于被选中状态。好，那么选择这条路径，使用这个放样或者是这个刀角剖面都可以。我们使用这个放样获取图形，在顶视图获取我们这个截面就可以了。好，看一下，现在看一下这个反向了。我们在这里呢选择它，进入样条线级别，使用旋转工具呢转一下，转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进行一个优化，将这个蒙皮参数类下的步数设置为0，这个设置为0。我们看一下，1就可以了。右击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命令，将这个截面以及这个路径呢可以删除了，将它移动到这个位置。那么再次进入顶点层级，这个宽度不够。本例我们来讲述一下卧室凸窗的制作。首先打开我们前面带领大家制作的这个卧室墙体。那么这个呢，我们可以选择墙体，按一下键盘中的2键，进入边层级，在透视图选择这2个凸窗两侧的边，使用连接命令水平增加2条边，单确定按钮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我们可以选择中间这个多边形，单击挤出按钮，首先将挤出的高度设置为-240，单击应用，此时这个墙体呢就可以生成。好，那么这个墙体的厚度生成之后，我们再次将凸窗做出来，那么再次挤出-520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将挤出的面删除，进入顶点层级。那么我们在左视图将上方的顶点移动到2.2米的位置，将下方的顶点移动到600的位置。好，那么这个窗户窗洞呢，我们制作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可以将这个两侧的面删除，删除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可以进入边层级，那么选择这几条边，在顶视图我们可以使用复制方式复制，按住键盘中的Shift键复制就可以了。好，同样复制一下。好，那么下面呢，我们来制作窗框。可以先制作这个大的窗框，使用捕捉命令绘制一个矩形，添加边际样条线命令，进入样条线级别，为其添加一个60的轮廓。好，再次进入分段层级，将它放到1/2处，再次复制一个。好，进入顶点层级，将所有的顶点切换为焦点方式。那么再次呢，将下方的这个顶点移动下来。那么我们再次复制2组可以了。好，那么执行挤出命令，数量为60，将这个窗呢，我们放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，放到外面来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给这个绿色。
在顶视图我们用旋转复制的方式复制一个，按下 A 键打开角度捕捉，采用复制模式。在左视图我们可以将这个线段里面的这个3个线段删除。那么进入顶点层级呢，将这个顶点移动过来。好，在顶视图我们将其放到合适的位置。好，那么这个顶点呢，我们再次捕捉过来，回到基处，将它的这个轴心呢居中到中心就可以了。复制一个，放在对面。好，那么这样呢，我们这个窗框呢就制作完成了。那么这边呢，我们可以再次使用边界进行复制一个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复制一下。还有这边的，复制过来就可以了。那么这个凸窗呢，我们就制作完成了。本例我们来讲述一下书房推拉门的制作。好，同样我们打开这个前面我们制作的这个书房墙体，也就是这个实例151的 max 上沿。好，那么进入边层级，同时我们在透视图选择这2条边，先将这个墙体的这个门洞做出来。使用连接命令水平连接1条边，垂直再次连接2条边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将中间下方的这个面执行几处为负的240，单击确定，将这个面删除。再次进入顶点层级，我们可以将这个高度移动到2.1米的高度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在顶视图看一下，再来设立一下这个推拉门的宽度。推拉门的宽度呢，我们设置为3.3米，所以我们可以绘这个参照的矩形，将矩形设置为3.3米。好，使用捕捉命令将这个顶点呢捕捉过来，关闭顶点。那么这样的这个矩形就删除了。好，那么这个门洞呢我们就制作好了。下面我们来创建一个平面，修改平面的长度为2.1米，宽度为825，长度分段为4，那么宽度分段设置为2就可以了，放到这一边就可以。右击转换为可编辑多边形命令，进入边层级。首先我们对中间的这些边切角为25，单击应用，选择四周的边切角为60，单击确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切角之后的效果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我们将这中间的几个大面删除，我们做的时候不要剥离了。再次选择所有的多边形，执行倒角命令。首先将高度设置为50，单击应用，再次将高度设置为10，轮廓量设置为-5，单击确定按钮。我们在顶视图将它放到墙体的1/2左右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此时使用捕捉命令来复制一个。好，那么这样我们可以将它错开，同时选择2个一起复制。好，在这里我们看一下，位置还是可以的。
好，我们可以通通的往里边移动一点点，可以将它们通通的附加为一体。好，那么这样在管理起来就比较方便了，可以命名为推拉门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为这个推拉门制作出一个门框，也就是门套。首先是用捕捉命令，沿着框的外边呢，用捕捉命令或者一个进行线进入修改命令面板。好，为其添加一个60的轮廓，执行挤出，数量为10就可以了。我们将其放到这个墙体外面就可以了。啊，同样我们为房间制作一个踢脚板。啊，这边我们就不需要制作了。制作踢脚板有好多种办法，我们可以进入多边形层级，选择所有多边形，使用切片平面命令，将高度移动到80的位置，回车，单击切片，那么来增加段数，也可以看一下，就会增加了一个。那么这样呢，我们可以将这个呢选掉。好，我们可以将这些小面呢做出立体的效果呢，可以选择这个面之后挤出为8就可以了。好，单击确定。还有这一些。好，那么这个面呢没有加上。好，那么这个踢脚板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就制作完成了。好，整个的这个书房的这个推拉门，啊，踢脚板呢，我们就制作出来了。在后面的练习当中呢，我们主要来制作这个天花。本例我们来讲述一下会议室窗户的制作。啊，首先打开前面我们制作的这个会议室墙体，也就是实力152的 Max 长影。进入边界层级，我们同时选择这2条竖边这面墙上的，使用连接命令，水平增加2条边。啊，再次选择水平的这4条边，垂直增加2条边。进入多边形层级，我们选择中间这多边形，使用挤出命令呢，负的240，制作出这个墙体的厚度。啊，可以在填着图，将下方的顶点移动到离地面为600的位置，回车；上方的顶点移动到2.7米的位置，回车。好，那么在顶视图呢，我们可以大约是7米左右的位置呢，我们可以随意的来移动一下可以了。好，那么这个窗户，也就是按照图纸呢，当时我记得是7.2米左右，好，7米多一点可以了。好，同样呢，进入边层级，我们可以进入多边形，我们可以对它执行一个切角，将高度为0，轮廓量设置为负的60，我们可以加大一点，70左右可以了。好，同时呢，收进去一些边，单击确定。进入边界层级，选择里边窗的这几条边，使用连接命令，水平增加1条边就可以了。啊，再次选择这3条，我们再次垂直增加5条边。好，单击确定按钮。那么同时呢，我们可以对这些边进行切角，切角为35，单击确定。使用顶点命令呢，我们将它移动到上方来。啊，实际上我们可以再次将这个玻璃制作出来，选择这几块大的面儿。
使用己出命令，设置负的70，再确定。那么将作为玻璃的这些面呢删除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窗框呢，我们就可以看一下制作完成了，是一体的。好，那么。